可以加汽油、煤油和甲醇都可以的。这口是加水的，这口加汽油的。把油箱盖打开，把汽油加里边，把油箱盖顶上，把电源开关打开，这个插到这位置，启动。好，怎么样？是不是挺真实的？调声音啊，太好玩了。这个风门调节转速，大油啊，保持不灭就行。是不是挺好玩？在这里。熄火，是不是很精致？像这样一个小发动机，居然2000多，